这台洗衣机客户找我修了好几次，今天是第4次了。每次坏的故障还不一样，换过皮带，换过牵引器，钥匙卡住，水排不出去。这次又是出现不通电的故障，按电源键没有任何反应。修好这里，那边又开始出问题了。修了这么多次，有些人可能直接去买新的。不过客户既然愿意修，我们就给他看一下。像这种不通电的故障，我一般喜欢直接去测量电源板有没有输入电压。这个主板看着还很新啊，应该以前也换过一次。主板供电使用的是一个变压器，像这种板子我们可以直接用万用表的2极管档测量一下插头这边，正常测量万用表应该是有反应的。没有反应啊，那说明插头这边到电路板中间的线路可能有问题，或者变压器坏了。再测一下主板这边的插头，是有反应的。这种情况说明主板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测量插头是有反应，那一般都是这个主板问题。插头到这个主板的线路中间还串联了一个保险丝，有可能是保险丝烧了。如果是保险丝烧了，我们还得查一下负载有没有短路。测量电机其中一个绕组30多，另一个也是30多。再测一下它们的总和。像这种普通的全自动洗衣机用的是单向异步电机，主副绕组它们的扎数是一样的，两个绕组的总和是60多。说明电机没有明显损坏。再测一下进水阀跟牵引器，零线是它们的公共端啊，一只表接零线就可以了。这个是2点多，这个也是2点多。进水阀跟牵引器也没有明显问题，大致判断负载没有明显短路。我们去看一下是不是保险丝烧了。我还以为是大问题，结果看了下只是火线断了。不过像这种不通电的故障，绝大部分都是主板问题啊。所以一般我是不会直接去查保险丝这边，先去看一下主板有没有电。主板有电就是主板问题。电源保险丝就是装到这个黑色塑料壳里面的。如果这个保险丝损坏的话，就是按我之前的步骤查一下电机、进水阀还有牵引器有没有短路，不然有可能换一个又烧一个，运气不好还会烧主板的可控硅。把线接回去，现在主板就有电了，运气还算好啊，就是一个小问题。